Hummingbird. 蜂鸟是一种身体极小、飞行速度极快的鸟类，它翅膀上下扇动的频率可以高达每秒钟80次，所以平时来去无踪，非常困难拍摄到它的身影。现在出现的画面是在家用手机隔着玻璃窗抓拍的实景视频。此视频中出现的特写近景是借用了网上的素材。感谢您的收看。